有没有颜色低调奢华、外观大气、整个前脸散发着光芒的车？有。我这人有点懒，要是车会自己开门就好了，多有逼格呀。有。内饰也要发着光的，还要带星空顶、带流星的。有。内饰都要真皮，座椅要可以通风加热加按摩，地毯都要羊羔毛的。有。下边的都有，再偏点儿。高级音响、影院系统要有小冰箱里装饮料，还要会自己停车。有，这都行。我行，我怕你钱包不行。走，去看车。满足成年人各种幻想的劳斯莱斯古斯特加长版，真的是自带光芒。它的帕特农神妙格栅是可以发光的，欢庆女神标是可以选镀金、镀银和发光水晶，配上这对激光大灯，光芒四射。下面是6.75升 V12发动机，动力从容的很。拍着拍着雨下大了，就可以掏出它的劳斯莱斯伞。低调的墨翠绿车身加了一条奢华的金色腰线，它是对开门式的，它是电动的门，所以可以很从容的用按钮来开关门。流光车顶24颗独立的流星，每8秒划过一颗，打造一种宁静的氛围感。空气都是经过纳米纤维过滤的，座椅真的特别舒服，还可以通风加热加按摩，3种按摩强度，8种震动方式，上半身放松，下半身放松，脊椎放松，各种都可以。扶手箱里面还是一个小冰箱，可以冰香槟啊、酒啊、饮料，喝个饮料，电动饮丝帘一拉，就可以开启影院模式。脚下踩的还是羊羔毛地毯，580颗星星的发光饰板，每一颗的大小亮度都不一样。开这车上路我都害怕，别说停小车位了，还好它有自动泊车。能拥有的毕竟还是少数，但可以美车更赏嘛。